Hello， 我酸酸，欢迎收看美食博主的周末拍摄日记。今天带着一整个10拼的巧克力蛋糕去游东湖了，好充实的一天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Hello， 大家，昨天才拍完草莓合集，今天就要去拍巧克力合集。上一个巧克力合集在他家订了一个巧克力泡芙塔，这一次就是来把他们家所有的口味都拿下。我担心会太腻了，所以还去点了一杯橙西美式。经常拍视频就是大包小包，每一个手都用满了。今天是户外的主题，所以我把巧克力蛋糕带到了东湖公园，天气还是蛮好的，就是太阳有点大。我一路上最担心的就是我的蛋糕了，还好摆出来的时候全部都是完完整整的。10拼的口味，我第一块选的就是黑森林口味，因为这是我小时候最爱的。今天的口味太多了，我打算先从腻的开始吃。这一块是巧克力派，果然很腻。这块是他家的经典巧克力蛋糕。我早上起床就直接化妆了，化好妆之后就去买蛋糕，一个上午什么都没吃，先吃了这3块蛋糕，真的有一点小腻。冬天的2大元素巧克力和草莓居然在这短短的几天就凑齐了。不知道还有没有小伙伴记得我在他家吃过一次巧克力自助。我对这一款蛋糕特别印象深刻，因为它最大块，而且它里面是巧克力泡芙，在湖面上船是没有办法固定的，到后面的时候我就直接放弃了，随这个船慢慢飘吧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在湖上飘着的原因，我每一块都只吃了几口就已经被腻住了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，到时候就去大号看完整的视频吧。我感觉在这个湖面上还是蛮放松的，就是价格有一点贵了，不然的话我每周都会想来一下。回到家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把我吃剩下的这些蛋糕分装好。因为是周末，所以我的小表弟他们都来找我玩啦。这是我另一个弟弟，这个小表弟你们上次见过。我给他们超多零食，但他们就只钟情于这个辣条。晚上我们要出去吃饭，大人们已经先走了，我要带着他们2个。你们都要坐我的电动车吗？要拉手哦，手拉好哦。红绿灯你的右手啦。哦，要走了，好。每人只能有5块钱买饮料，然后现在去选5块钱啊，去选吧。对，我答应给他们买饮料，但是每个人只有5块钱的额度。让他们每人拿一支自己最想喝的饮料。这个天气就是非常适合吃猪肚鸡。我去打了超级多的香菜，我对香菜的爱就是单独给我炒一盘我都可以把它吃下。我们来的是一家连锁店，味道还蛮不错的。这个辣味煲仔饭特别香，不过我没吃，因为我早上已经吃太多巧克力的了，我得要控制一下。今天晚上我就吃点肉，喝点汤好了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，那我们下一个 vlog 再见，拜拜大家。